回来关心新闻焦点人物，就是台北县副县长，现在呢已经因为绯闻请辞获准的李鸿源了。那么有传出来说是被总统府或者是国民党的高层打电话给县长周习伟之后呢，才被逼退的。甚至李鸿源还因为这个传言，请弟弟也就是立委李鸿钧打电话给吴伯雄来探口风。不过今天上午呢，府党同声否认有施压的情形。李鸿源闪电请辞传出不是主动提出，而是府党高层逼退的。至少主席同我没有打过这种电话，这是确定的。但是因为所谓党中央，我就知道的就是这两个了，其他的还有好多党中央的就是比较负责任的啊，那我就不知道了。否认有所谓的高层施压，再有没有其他人打电话关切，吴敦义可没把话说死。传出辅党人士透过台北县另外一名副县长李四川和秘书长洪孟启转告周习伟不要再拖了，准李鸿源辞呈。不过如果真的是高层下令，为什么不是直接扣周习伟，而是透过和辅党不特别亲近的人呢？党部倒没有介入，我们尊重周县长的这个判断。有没有建议他请辞？这个不是我建议的。所以主席有说他有打电话吗？没有啊，没有啊，没有啊，主席他都不知道，他也没有打这个电话。李鸿源听说上面关切，曾请弟弟李鸿钧探寻状况，但是李鸿钧得到的答案都是没有。据了解，辅党也否认有施压，甚至认为这是地方自己放的消息。不过说也奇怪，李鸿源和高金素梅的绯闻闹了3年，早不准辞晚不准辞，偏偏在周习伟寻求党内提名的时刻闪电请辞获准，难免更引人联想。中央新闻陈一凡、李玉荣台北综合报道。